好的，现在我就要跟清风来玩猜歌。那总共会有三题。那我如果赢的话，我可以对你许一个愿，这样子。那我一定要实现吗？你许的愿？不会太夸张。许什么校园地爆炸什么的话？不会，不是这种，不是这种，对，不是这种。不会，躯体需要分离的。不会。那如果你赢的话，我就是完全不能许愿，这样子。就这样，我不能许愿。你没有，你赢的话就是只可能全场帮你鼓掌这样子。不是那么虚荣，如果是这种奖品，就到这边。没有，好，许，你赢的话也给你许一个愿。你给我许一个愿，你确定是刚刚那种什么原地爆炸那种，就是也是要合理的愿。合理哦，对，合理的愿。那你要对我的歌很熟哎，不然你拿。对啊，就算如果我知道。还是你知道题目？我不知道题目，我真的不知道题目。哎，真的，我跟你讲那个 rap， 放张张钧甯的歌，你怎么可能答得出来？答得出来也唱不出来。好，再整他啊！所以不会放太红的歌，对不对？怎么可能？我觉得我还是有点信心。所以我说不会太红，你要放什么？掉了带我走，给他放。没说中。没有这类型的，没有这么粗俗的题目，粗俗不是你自己写的吗？剪刀石头布，好，你呢？我先嘛，那我要听第一题的一分十秒。啊？哎，完全没有拿奖的，哎，完全不知道。我试试看好了，好不好？韦静。杨丞琳带我走，才刚讲过，答对，你们还在问我出什么题目？到遥远的以后。他刚刚不是不好意思唱歌，因为唱你的歌我会很紧张啦。这不是我的歌，就你写别人唱的啊，不一样。我听杨丞琳。好，那不巧，天哪，这还听得出来。是杨丞琳的歌迷吧？我真的不知道题目哦，因为他们一开始记得那个 rundown， 我还说那个 rundown 对回去，我看到题目了，他们还换了一批，真的。我真没有想到你们出这么粗俗。我相信第二题应该比较不粗俗啦，好吧，我们来期待第二题。但第二题还是要先猜拳，剪刀石头布，布，哎呦我。那我听前面好了，我们听前面三十秒的地方。好，相信你的歌，对，不在歌里。来，清风，多希望你在。错错。全是爱。啊，对。看见你的无奈，更看见你的期待。只能唱一句，我帮你唱完呢。不要了，太吓人了。啊天哪，一比一平手了啦！手到焦灼，焦灼，挂了，剪刀石头布，哈哈，好的开始，我要听第三秒，太前面了吧？没有声音啊，让你没办法判断，没了，还没有声音啊？你走上来啊？稍微到后面一点呢？六秒了，好了，十三秒，好了，等一下，你看那是什么风声？是不是？等一下，是我的歌吗？太空。是不是？好像差一个，一差一点的。什么差一点？哦，韦静。哦，那我知道了。太空人。算计不武吧？没有，你在故意送分给我啊！你是听环境音哎，那个风声啊，太空人啊。刚刚那个不是风声，等下我还在书店逛街。太空人。对啊，你又没有唱，还在那边想要得分，怎么办啦？啦啦啦啦啦啦啦，航行太空，行太空，不是是太空，唱错了，不是太空人，他误导我。哦，没办法，你已经唱了，对啊，金峰唱，我唱的话，我就答题是太空人。曾经那么靠近。你的舞蹈无重力，在对谈如虚。这样算我输了，对不对？哦哟，再加，我们再加码啦。好，可以啊，再加七十九题，还在。好，我写的歌够。再来第七十九题，来，老总，不，你不要再出前面十三秒，那个太犯规了。这样犯规？不是因为我根本听不懂前面的那书店风声。
我也没有想到他是凤梨。一般的音乐哪有那个啊？好，那第4分19秒，眼神，眼神，韦静，那个 S H E 的17，唱，也许经历过悲欢和离分，那我歌词是对，是聚散和离分，唱什么？我刚才唱什么？我讲悲欢，阿爸赶快啊，悲欢离合，赶快呐，赶快请魔钢师傅哦。那这样算怎么办？也许经历悲欢，又唱错，不是悲欢离分吗？我们有给他第二次机会，聚散对不对？我们有给他第二次机会，他没有把握。好，那你下一句，下一句如果 OK， 我们就算你对。我好怕上错字。也许长寿过怀疑眼神，长寿吗？长寿吗？我不知道我会不会长寿，可能40岁。不知道够不够长寿？有上对吗？对啦，对。耶！坐一起 PK。没有，是成寿。吓到我！我真吓到，真傻眼。好，最后一题。最后一题。剪刀石头布。你出什么？我出一。你刚出什么？我刚出剪刀。我刚没看一分钟的地方，一分钟我要许到愿，谁知道啊？这应该不会有自己的歌吧？是这首歌，就你一样写给别人，对啊，写给别人歌，编曲不是我，通常不太适合。好，那这个秒数应该哦？什么什么？你再放一次，可以再放一次吗？跟刚不一样啊，就刚一。好，但是给每次再选不一样的地方的。好，换你选。1分10秒。完蛋了，什么？很简单。而且我甚至听不出来这是男生还是女生呢。歌名是很长，没有很长，很短，一只手都可以数得满。一只手，那也那就5个字。可以再选一个段落吗？再选一个段落，然后我们给你们播2秒。好，那我就听。1分20，你这样循序渐进一下就。好，1、2、3。哟。蓝眼睛。哦，答对了。来段怎么唱？唱。你说爷爷啊。做一场冒险的表演，走过千秋万岁，寂寞的雨。下雨天，那是那个 A， 是不是？哦哟，赢了啦！这样3-2，你呢？对不对？你可以许一个愿呢。通常韦静的粉丝会许什么愿望？我不知道哎。他们是用粉丝通常对你是什么心情？什么心情？就想看我出糗。哦，是哦，是这种心情哦。镜头 take 他，仔细 take 他，怎么了？的人中，怎么了？不能了，有粉汗积在那边，是不是？我觉得我的用 OK 了，现在已经出糗了。卫生纸是不是？好漂亮，谢谢。我想看你卸妆。我卸妆，我皮肤很好，好啦，但是因为我今天没许到愿，我可不可以硬许？那怎么硬许？前面玩那么久，真的是很合理的愿望啦。好啊，还是有哎，啊，还是有，是不是？好的，没了。好了，这个愿望非常的就是还好啦。对，你说说看。就是敬爱唱卖身契，因为其实我有一个单元啦，在娱乐，就希望可以敲你来上。还好吗？这有什么了不起？敲你来上我的单元这样子。好啊，谢谢。那你要本人签名哎？我可以啊。哦，真的吗？这我们会出表框哦。对，然后下次你发光机，我们就拿这个来，就是来。为了这个之后再也不出。不要这样啦。各位朋友们，我再也没有发生机会，那么多位助理，拜托，不会，谢谢清风，耶，好的，希望之后的金爱唱可以看到清风一起来上这个单元。那最后呢？为什么唱这个单元很没有了？因为很不愿意吗？我的单元
比较疯一点，竟然是拿来当大冒险的题目，所以怕你就一开始不会不太习惯这样子，怕我疯起来，你们还会怕呢？就怕我就经过早说直接就进爱场，对呀、啊，拜托吓死人！11月24号在高雄巨蛋有加演的，然后当天有提早，因为是礼拜天晚上7点开始，《太空备忘记》巡回演唱会的第一站，请大家来看我第一次的处女秀。好的，谢谢清风，谢谢。应该上线喽，下次耶！